廖老师，除了引体向上，还有什么可以练到我的背阔呀？有啊，有一种很特殊的划船就可以很完美的强化到背阔肌。有多特殊？看起来像在骑摩托车，啊，这种划船它其实是100年前非常流行的一种背阔肌练习，但是呢，现在没几个人会做，因为它看起来太奇葩了，但是呢，效果确实很好。啊，摩托车划船它的历史非常的古老，可能从龙门架刚刚被发明出来啊，它就已经诞生了啊。那它也是少有的滑轮置于中间位的动作。通常来说，我们滑轮要么置于高位，要么置于低位，对不对？很少有置于中间位，根据个人的这个身体结构来调整的。啊，那首先呢，啊，我们的运动轨迹大概是这里，拉向你的肚脐方向。然后呢，选择的手柄，我建议是对握的手柄最好了啊。如果你没有对握手柄的话，用直杆也凑合。但是呢，直杆说实话，你掌心朝下的情况下，更有利于上背部发力，背阔肌的作用可能小了一些啊。然后呢，以及我们用对握手柄的时候，我建议你朝这个方向握。什么意思？对握的手柄它这里是倾斜的，对不对？啊，那你最好是有点向这个方向倾斜。啊，待会儿你会更容易拉到背阔肌下部啊。如果你握成这样8字的话，那还是有点走关节外拐啊，有点偏离背阔肌的发力轨迹了。好，我先来示范一下。握好之后，向后迈远一些啊，因为待会儿你运动幅度会很远。然后呢，下肢做出一个类似罗马尼亚硬拉的拉伸体态，好像骑摩托车一样的啊。看，我的下肢向后，配合呢我的手上的重量向前，它形成一个前后的拉力。把你的背阔肌啊沿相反的方向拉伸开，滑，沿一个弧线滑向你的肚脐方向，放远，滑，放远，滑。记住，这是一个全身型的练习啊！不要觉得只有你的手在动。每重量下降的时候，你要有意识的啊，让你的屁股向后移。然后呢，拉起重量之后，你倒是可以稍微的回到中立位一点点，啊。髋部是有一点点的移动的啊，这样你的背阔肌会出现更好的反应。我经常说，很多人为什么说背阔肌近腰处练不出来？你这里的柔韧性或者说灵活度太差了，你从来都不会去活动它。怎么活动它呢？在训练当中，让你的髋部适当有一点点的移动，啊，你会更好的拉伸开背阔肌的近腰处。我们让佩佩来试一下。好，向后迈，距离要足够远。然后呢，做一个罗马尼亚硬拉的下肢体态，对，头稍微低一些，你找着前方。啊，一个模糊的点盯着，不要抬头，对，抬头上背部会主动发力的，很好，很好，没错，就是这个幅度，这幅度足够大了，啊，记住背阔肌的肌纤维从侧面来看，它是一个弧形，从腰际延伸出来啊，一直到我们的肱骨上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你沿弧线去收缩它的时候，它的反应会更好，而且呢，沿弧线也可以绕开上背部的作用，绕开肩胛骨的作用，没错，是这样。下降的过程当中，背阔肌会有拉伸，以及你的臀大肌和腘绳肌也会有拉伸感，啊，一个类似罗马尼亚硬拉的体态，或者说类似骑摩托车的体态，啊，做着做着又是抬头了，不对，对，保持低头啊，盯着下面一个模糊的点，不要做着做着变成抬头了。